该吃饭了。刚刚听到的呢，就是来自独瓦斯乐队的一首歌。接下来这一首，不知道大家是否还有印象？来自梁怀义这一首《寂寞的国王》。这首歌呢，在3年前曾经非常的流行。谢谢吗？Want you to be sure you're feeling right. Want you to be sure we want the same thing. 所以这对我们来说永远是一个遗憾。那这首歌呢，就是梁怀义在维特唱片公司录制的最后一首歌。我们现在也很难猜测，当时的他到底是在一种什么样的状态之下录的音呢？哎，你好，我想查一下维特唱片公司的电话号码和地址。对对，地址也要。你说。先生您好。维特唱片是吧？啊，是。叫你们老板出来。先生，我们老板在开会呢。谁是老板？啊！先生，您别跟这儿喊。我们谁是老板？我不是办公区。你别跟我废话，我不想跟你废话。在开会呢，先生。你有什么事跟我说。谁是老板？先生，您别喊了，先生。谁是老板？先生，我是这儿的负责人。你有什么事情的话，上来我办公室说。不好意思。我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，也许这只是一个巧合吧。两首歌一模一样，这他妈是巧合？我们公司的梁怀义在2年前就已经去世了。如果不是巧合的话，我请你给我一个解释。你说这两首歌是2年前别人写的？骗人！我要去法院告你们。所以，这对我们来说永远是一个遗憾。
现在我们听到的这首歌，就是梁怀义在维特唱片公司录制的最后一首歌。告诉年轻人要坚持自己的梦想。Tragic news from China today: the rock star Li Yang Huayi has been found dead from a drug overdose.你知道这琴上的字是谁刻的吗？谁知道呢？这把老琴已经有些年头了。别整天老抱着琴了。陈总，这把琴，你跟这把琴有什么关系？跟我回车上谈。梁怀义是个成功的摇滚艺人。我发掘他时，他在北京的地下音乐圈已经小有名气了。他是如此的光芒四射，让我觉得好像都爱上他了。我有一个礼物要送给你，祝贺你，怀义。我以为我们有了一个很美丽的开始，可一切对他来说似乎太顺利了。2012年7月16日，我接到了医院的电话，他已经昏迷了几个小时，医生判断他是吸毒过量又抢救不及时，导致了严重的脑损伤。林伟，你就是梁怀义，公司宣布你死亡了，唱片大卖，公司因此赚了一大笔钱。公司花钱为你做了整容，并安排你的母亲照顾你今后的生活。看来我不过是你们的一件东西，想要就要，想扔就扔。是你自己毁了你自己。你醒了之后，除了你妈妈，谁都不记得了。你甚至忘了你自己的名字。你做不了梁怀义了，你没有办法再唱歌了。
生活吧。请问能不能采访您一下呢？今天是五四青年节，请问您最想跟我们全部的观众说句什么话呢？你回来了，你去找他。妈，为什么？你是妈唯一的儿子，今天是五四青年节，请问您最想跟我们全部的观众说句什么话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林伟。我希望所有的年轻人都能实现自己的梦想。谢谢。What the hell?